在追求道的过程当中，假设你能够跟天起了连结的作用，知天命，你就可以达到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 ？OK， 我讲这些，因为在座都是成人，啊，我们把一些对经典的小小的题目跟大家分享。孩子可能不懂，没关系，这个东西是给他受用一辈子。不然，各位你思考一下，小学1年级教小学1年级的懂的东西，到了小学2年级回头看，是不是太简单？太简单了吗？小学2年级教小学2年级懂的东西，到了3年级回头看，是不是太简单？有没有人小学6年毕业进到国中，发现自己作文不够好，然后你会想到说，哎，我过去这个12个学期国文不是考100分就考90几分，我再把那12册国语课本拿来背一背，我的作文就会进步。你如果是父母，你如果是老师，你会不会鼓励你的孩子把小学国语课本拿回来背一背？大概不会，因为那个课本的营养成分太低，它只有陪伴你孩子成长的意义，没有永恒的意义。如果倒过来，你的孩子小时候是背唐诗古文，甚至是背四书五经，你想一想，他小学不懂，国中或许还不太会用，偶尔冒出1、2句，哎，他可能有感受的，他会引用一下。到了高中，他整个理解力变好了，哎，他对经典里头的道理慢慢懂。长越大越懂，到为人父母的时候，他懂哇！老子讲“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长而不宰，是谓玄德”。刘备叫玄德嘛，刘玄德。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长而不宰，其实是为人父母都应该要懂的一个道理。你生了子女，你不能以为他是你的一部分，你想要拥有他。老子告诉你要生而不有，你长养他，不要想要宰制他。你为他做尽一切，你不要都说，哎，这个都是我的功劳。所以父母常常跟孩子讲的话就是说，你是谁生下来的？爸爸妈妈。你是谁养大的？爸爸妈妈。你身上穿的衣服谁买给你的？爸爸妈妈。你吃的饭谁供养你的？爸爸妈妈。所以你要听谁的话？爸爸妈妈。你把孩子当作你的财产的一部分，孩子有没有自我？你说没有，我都很尊重孩子。出去要买冰淇淋，我都问他你要吃什么口味。OK， 你在这方面懂得尊重他。哇，你要选幼稚园，要读全美语，要读双语的，小学要去读某某私立小学，不用接送，成本算一算差不多这个好。然后上国中，明星国中，高中最好进到一流的明星高中，大学呢排成青椒。那读什么科系？最热门的科系。你孩子如果天赋异禀，好聪明，分数很高，75几分，大概只有医学院，对不对？读医学院，为什么成绩好的都一定要去读医学院？很奇怪的，这是市场的需求，这不是孩子的兴趣啊。我可不可以75几分我去读台大哲学系？你说没出息，读哲学出来能干嘛？像我是读哲学的，读哲学出来，如果没有到学校教书，只能在路边摆算命摊，很可怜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你心中所认定孩子的未来的前途，是你说了算，还是孩子说了算？还是你们会共同商量？你是一个开明的父母，还是一个集权的父母？对不对？你生而有，为而恃，长而宰，所以你就没有玄德玄妙之德。你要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恃是依恃，一个竖心旁，一个寺庙的寺。长而不宰。你生了他，不要想要占有他，你为他做尽一切，不要自恃这是我的功劳。你长养他，不要宰制他。因为如果当父母的一天到晚把子女背在自己的肩膀上，他两脚不着地，他不能做他自己。很多父母是把自己年轻的时候未完成的梦想投射在孩子身上。我梦想我成为芭蕾舞家，然后呢就让孩子学芭蕾。我梦想孩子将来成为一个一流的钢琴家，所以呢就让他去学钢琴。我们多少是带着一种个人欲望没有得到满足，
所以就把孩子呢当做我们的棋子在操作。老子告诉我们不可以这样，这样子的结果可能适得其反。曾经有过一个成大的教授，有朋友转给我的文章，他说有一个成大的教授，你能当到成大教授，当然父亲这个成绩很好。那这个孩子一路在父亲很高的期许里头长大，一直不得志，没有办法做自己，从来得不到父亲关爱的眼神、肯定的眼光。所以呢，后来呢，在学校，中学以前换了好多学校，一直很不舒服，读得很不愉快。后来呢，爸爸妈妈帮他安排到国外去读书。好，等到他一切安顿好了之后，有一天写一封信，告诉他的爸爸妈妈，感谢你们这么多年来栽培我，接下来的日子我打算自己过了。爸爸从此音讯全无，因为当做父母的过度干预宰制子女的时候，子女就没了自我。当子女没有了自我的时候，你父母还曾其为父母吗？这是老子的智慧。老子告诉你，无了才能有，要放开，让开一步，让孩子做他自己，既能保住子女的主体性，也能够保住你做父母的尊严。如果过度干预宰制，到最后适得其反。多少父母，东方的父母，虎妈的赞歌，都用这样的一个高压的方式在对待子女，到最后有些比较极端的会变成悲剧。我们也在大学班也听到一些故事，有的孩子他不喜欢读外文系，他不喜欢读法律系，但是爸爸妈妈就要他去读这些科系。好，他勉强读到大学4年毕业，拿到毕业证书，在毕业典礼当天就把毕业证书交到爸爸妈妈手上，说：“好，你要的我已经帮你争取到了，从此接下来的日子，我的路我要自己走。”如果你及早学会老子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长而不宰，是谓玄德这样的智慧，可能你就不至于酿成亲子之间过大的冲突。不是说完全放纵，教育是一门艺术，不是技术，在拿捏之间、宽严之间要恰如其分，不是完全听他的，但也不是完全听你的。好，怎么样在我们尽我们所能去为孩子付出的过程当中，你能做到关心而不担心，参与而不干预，这是一种智慧。关心是你对他付出的一种关爱，但是你又懂得稍微抽身，保持静观。担心是你加入了太多你个人的情绪了。参与是你愿意去接近孩子，陪孩子成长，但是干预就已经介入太多个人主观的意思。所以老子的智慧为什么一样在儒家之外是中国文化的另外一个主流？儒家如果说是阳刚之教，道家就是阴柔之教。在太平盛世的时候，可以用儒家那一套治国平天下；在政治晦暗不明的时候，可以用道家那一套能够守柔处厚、无为不争的哲学，就可以适当的调和自己人生的一种态度。所以儒道两家在中国扮演一阳一阴、一刚一柔的一个角色，是构成中华文化很重要的2大主流。你的孩子从小能够把四书五经老庄背下来，长大之后越长大越明白其中的道理，就比较不会重蹈我们的覆辙。所以经典不是给你现在用，现在是趁你记忆的黄金阶段，把它先储备下来。储备了之后，将来一辈子有很长的时间可以慢慢去消化、理解、综合运用。否则你就会像小学6年12册那一些课本，只有陪伴一个人成长的意义，没有永恒的意义。那个读完了就如梦幻泡影，没有用的，没有用。所以读经的观念，很多家长误解了。那么深奥的经书，连我自己看都看不懂，为什么要叫孩子死记硬背？各位，我请问你，《易经》这本书够不够难？
虽然叫易经，其实应该很难，叫难经。你说小孩子不应该读易经、背易经，因为太难了。那你现在长大了，你40岁了、50岁了，你现在教易经，你已经准备好，你认为你有智慧可以懂了吗？你懂得那种物极必反、波极而复、否极泰来那种阴阳消长的道理吗？你可能还是智慧不太够。孔子说：“50以学艺，教我数年，50以学艺，可以无大过矣。”连孔老夫子可能都要50岁，对易经才能够稍稍比较深入了解。那跟我们现在人差很多哦。孔老夫子那个时候是有教养，我们现在是学觉道上久矣，放眼望去看不到典范，学不到智慧。你现在50、60岁，那你学易经恐怕还是很难。那你说这一本书什么时候才开始学？没机会，随时都嫌它很难啊。50、60岁还是难，70岁啊老啊无路用啊，读到这较轻那种啊，顶世人后世人投胎个顶挂，嘛是都感觉是过难，你们看，那易经这本书就丢到茅坑里头就算了。所以观念要调整一下，科学类的科目懂了才教，教懂才会有用；非科学类的科目不懂也可以教，教了慢慢就会懂。把这个观念导正了。读经一点都没有障碍，不要再迷信那一种科学的方法。科学的方法用在科学的领域，非科学类的科目要用非科学的方法。非科学不是不科学哦，非科学是说它在科学的领域之外，对吧？美感、道德、性情都不是科学，它需要用非科学类的方法，用浸润式的教育，潜移默化的教育。读经就是这样，所以品德教育不是学校那一种认知的教育，某个意义上，它至少也可以是体验的教育、生命的教育。读经是一个先把智慧的种子埋藏在孩子的幼小的心灵当中，慢慢静待他长大、发芽、茁壮、开花结果。这个是把圣贤请到家里当家教，不要花你很多钱。为什么你不做？你要等到孩子长越大了，一言九鼎，你讲一句话，他顶你9句话，你再来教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所以，因为我本来有一段影片要给各位看，那个影片里头提到一个孩子叫李尚荣，他的妈妈让他3岁开始读经。这个主持人问他，为什么你那时候就要让孩子读这些经书？这个经书他又不懂。他说呢，就是为了让孩子学会做人做事的道理，因为有时候孩子犯了错，大人啊硬生生的要用这些大道理去训斥他的时候，会造成亲子的冲突。可是如果你从小就教孩子这些圣贤的经验，有时候他可以建立起亲子之间共同教化的语言。比如说《弟子规》开头讲：“父母呼，应勿反；父母命，行勿懒；父母教，须敬听；父母责，须顺承。”当一个孩子你千呼万唤使出来，死是开始的死，不是使出生死的死，叫了半天都不出来，你跟他讲《弟子规》怎么讲？父母呼，应勿反。你要不要讲很多话？不用，因为孩子背会了《弟子规》。每个人都有良知，他今天调皮，他偷懒，你稍微点醒他一下，他就知道了。哦，对哦。父母呼，应勿反，是吧？那么你叫他去扫个地，他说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再等一下，等了多下，你跟他说父母命怎么样？行勿懒。他在那边执迷的看着卡通影片，看着连续剧，然后都不肯去做他的功课。你跟他说父母教，须敬听，你要恭敬的听进去嘛，恭敬的聆听嘛，是不是？偶尔犯了错，父母指责，你说父母责怎么样？须顺承嘛，孝顺，要能做到顺嘛，是吧？所以《弟子规》是一个很好的教化的语言。你跟孩子透过你引导他背诵《弟子规》，你们之间有时候你们会屁有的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唠叨再唠叨没用，你轻轻一点，他就知道了。他就知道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么
简单可以操作的一种读经教育，兼含有品德教育的功能，为什么你不做？对不对？那么学校的品德教育，各位你思考一下，国小的导师2年一任，对不对？1、2年级一个，3、4年级、5、6年级都在换嘛。品德教育，你说哦，我靠学校老师，学校老师哈，尤其在现在整个大环境底下，是不是动辄得咎？啊，动不动呢，他也不敢随便骂你的孩子，不敢打你的孩子，因为他不知道父母的来历。啊，搞不好是民意代表呢，因为动不动要去告他，所以呢，他都会小心谨慎，反正吃公家饭嘛。我认真管你是领那么多薪水，不认真管你领那么多薪水，退休就好，是吧？所以很多老师是3等公民，是吧？在等薪水、等放假、等退休，3等公民。好，那各位，大环境不利教化，一个老师纵使很想把你孩子品德教育教好。他们很难为，对吧？很难为，集体的那个氛围不利于他管教，所以到最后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把我们一定在西北掉啊，西得又没西北得，这很麻烦哦。现在整个大环境会变成这样子的状况，然后呢，到最后都是哇，2年换一个导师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到了国中端说啊，这个孩子没教好，一定是小学老师没教好，是不是？啊，到了高中端说没教好，说国中老师没教好。啊，大学我们在大学任教啊，这些孩子品性已经养成这个样子，要跟雕后雕不过来。高中以前老师没教好，可是你看本溯源哦，你国小啊，有的老师就已经很头痛了，这些孩子很难教。幼稚园老师没教好，幼稚园老师也会吐苦水，家庭教育没做好，不是吗？各位，讲到最后了，孩子是谁的？你家的，你要概括承受。你要去管幼稚园老师、小学老师、中学老师，甚至大学老师，谁理你？对不对？所以德性教育、品德教育是攸关到你孩子一生成功、幸福与否的教育。你要不要从小就好好重视它？读经教育就是一个很好的品德教育，啊，不花太多钱，不花太多力气。你如果有时间陪孩子，我一句你一句，这是很好的亲子的互动。如果没时间，用一阳指按 CD player 把《论语》的光碟让它播放啊，它在潜移默化当中，所到之处到处魔音传朗，有没有？啊，各种经典的声音如影随形，耳濡目染。其实最好的播放时间是什么？晚上睡觉前半个小时，跟早上起床那半个小时，因为那个时候无所事事，放空，躺在床上要睡又睡不着的时候，放经典给他听啊，效果特别好。我生了4个嘛哈，我孩子要入睡前，我都抱着他背老子，啊，所以前3届的全国经典总会考，我们都全家去报名，我都得到金牌。因为抱着孩子，你要哄他睡哈。因为我的经验，老子背不到20章他就睡着了，啊，所以经典教育是可以在生活里头很容易就操作的。机器的声音比不过人的声音，你父母亲能够亲自跟孩子我一句你一句，那是最好，因为那是有温度。那父母亲双薪没时间，透过 CD 现成的，那个是其次，胜过你都不给他接触。啊，不然你都是把它放在那个电视或3C 产品。你看很多孩子送去给阿公阿嬷带大，夫妻双方都讲国语，孩子改天都唱闽南语连续剧的歌给你听。问他为什么会唱闽南语歌？因为阿公阿嬷那边看去出，对不对？那边雅妻人仙，还是啥金氏媳妇呀？没我不会看哈。所以各位。你说孩子你不给他输入好的，他就去学这些广告词，他就觉得流行文化。因为小孩子他的记忆力就是特别强，他像海绵一样到处会吸收，他的眼睛像照相机一样，看到什么就直接射受进去。所以看最好的，听最好的，读最好的，你的孩子就在一个很好的教育情境当中。我们到3点半对吧？3点啊？哦，不好意思，我误会了，我以为到3点半。
所以话匣子一开都停不住了。所以我刚刚讲到德育啊，品德教育很重要，但是很多学校的老师不知道怎么下手。读经就是请圣贤到家里当家教，这个方法各位试试看。我4个孩子都这样做，现在很贴心，很贴心不在这个不需要多说，因为没时间说你要让我讲读经教育3天3夜讲不完，所以我总结一下我们刚刚讲的体育。讲了什么美育，讲了德育，其实德育就涵盖群育。古人讲求忠诚于孝子之门，群育就是德育的延伸。群育很多人会误解，以为只是把孩子丢在群体里头就有群育，其实没有。我们立法院的文武诸公们都是在学校群性的教育培养出来，到立法院就打群架，了解吗？群育是有群也要有育，不能只有群而没有育。所以怎么样给孩子群育？重点在育。所以要生活教育，要随机教育，老师很重要，父母很重要。孩子犯了错要随机教育，不要怕他犯错。小时候犯了错，你刚好逮到机会，好好指点他，很棒。群育教育要重视，所以逮到机会，随时就耳提面命。好好的教化孩子走上正确的道路。治育教育没办法讲不过我只简单讲几句。学校教育其实只是培养孩子考试的能力，还谈不上培养一个孩子真正治育的能力。因为真正的治育的能力是什么呢？就像洪兰教授讲的，与其钓鱼给孩子吃，不如教孩子学会钓鱼。请问你孩子乐在学习吗？他的学习真的快乐吗？如果你的孩子真的乐于学习，在某个领域可以达到废寝忘食、乐以忘忧，哪怕中间再辛苦不吃饭、汗流浃背，他都很快乐。恭喜你，你的孩子有自主学习的能力了。所以与其教孩子学会国英数理化历史地理公民，不如教孩子学会如何学习。这个就是你递给他一把学习的钥匙。但是比学会如何学习更重要的是，你要让孩子一辈子保持高度学习的热情。这个就是贾博士对斯坦福大学毕业生讲的，要让孩子找到他生命热情之所在。如果没有找到，要找到为止。很多孩子到了大学，不知为谁而战，为何而战？因为高中以前是填鸭式的教育，到了大学就 University 有你玩4年。所以怎么样培养孩子学习的热情？怎么样培养孩子自主学习的能力？这个是学习最关键的2个要素。如果你的孩子没有保持对学习的一份热情，没有一种自主学习的一种态度，不畏苦不怕难，我告诉你，你的孩子到了长越大的时候，他基本上没有真正养成阅读的习惯，养成学习的态度，他这辈子不会真的喜欢阅读。毕了业到了社会工作，只会看报纸、看新闻、聊八卦、喝咖啡、聊是非。了解？所以真正的治愈，一定要由内而外开发他那一种自主学习，然后保持对每个领域开放的热情，这个是关键。那今天没时间告诉你怎么做，所以德智体群美在全人经典教育，通通可以展开。它不只是文字读经那么简单，它其实其他的武术的读经、音乐、美术的读经，就如我说的，并不难，对不对？也不需要花很多钱，你在情境当中就可以做。好了，我想今天很不好意思，因为我有一点恍神，我有2点开始讲到3点半。所以耽误各位宝贵的时间很不好意思。那我今天的报告就到这里。如果讲的有不足、不好的地方请各位多多指正谢谢。